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件受这个诈骗集团假作是记者，伫台北中山区汽车旅馆的附近找机会，只要看到有高级车出入，就会讲偷翕，然后提互新北市沙丁分局一个员警帮忙来查资料。只要发现已经结婚，去旅馆的对象毋是太太本人，就会嘴闭甲开，一组相片讲卡油要爱80万。就是看准这被害人，有的是科技业的主管，有的是病院的副院长，拢真有社会地位。今仔代志出破见效，拢是付钱甲代志扫掉。最近这1年来，至少有10个人受害。即卖迄个帮忙查资料的员警，封记2支大告来免职，甲另外4个嫌犯拢互收押禁见。拄捕敌警队手提装备攻入大楼面体，嫌犯感觉唔对，随夜双手投降。看这个办事只好乖乖就范，因为这群人拢是诈骗集团。诈骗集团选择在台北大直一带的高级摩铁附近来躲藏偷拍，只要一看到进去的车辆副驾坐的是女性，就会来请3重员警来偷查个资。喊过的是连警察拢涉案，31岁林姓员警互内部检举，替电信业者查个资，利用诈骗集团假造记者，伫咧高级的摩铁路小等，专工找高级名车翕相，恐吓钱财。经过探听，若是查甫有结婚，就甲人恐吓，我有翕到你去摩铁路，无互我钱，就公布相片。大部分拢是病院院长、科技业受害，互恐吓的金额10万到80万不等。有时候他们也会用假车祸的方式，然后让被害人去留下自己的资料，或者是说到楼下假装是外送的包裹外送的那个小弟，然后叫被害人来收领包裹等等这些假冒身份来获取各自的方法。警方拢总抓到9个嫌疑犯，其中林姓主嫌是德联邦现月会成员，沙丁堡在地角头。另外一位单姓嫌疑犯，佫较有新庄土地公的外号，2年前嘛假造记者来讨笑，即届2人联手找警察来设局，上无有10个人互威胁，如今拢总互抓起来。Hello， 我是张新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